他只是往地上一爬，就能日入过万。这看似不体面的举动，却让男人成为了百万富翁。原来这是男人的工作，没错，那就是充当别人的脚垫。原来这是一座雇佣城市，在这里只要你有钱，就能雇佣别人充当工具。这是一部只有7分钟的短片，却荣获全球100多个奖项，更是让无数网友看完后引起了共鸣。故事开始，随着清晨7点50的闹钟响起，我们的男主阿坤准时起床。很快他打开了房间的台灯，没想到这竟然是一个人体台灯。接着阿坤来到卫生间，而卫生间的镜子也是真人用手举着。接着阿坤准备吃早餐，我们可以看见他家的桌椅板凳都是由人担任的。原来这些人都是阿坤雇佣来的。吃完早餐后，阿坤准备去上班，门口的衣帽架也是人担任，可以看出来阿坤十分有钱。接着阿坤来到马路边打车，然而出租车也是人体担当，只要你有钱就可以雇佣他们代步，就连马路边的红绿灯也是由人充当的。不得不说，这真的脑洞大开。很快阿坤来到公司，只见一群大汉站在门口，原来他们只是公司的大门。接着阿坤来到电梯，随着电梯上升，一个500斤的胖子缓缓落下，原来他也被公司雇佣，充当了动力拉锁。很快阿坤来到更衣室，只见他打开衣柜，不料衣柜里面竟然也有一个人，原来这是阿坤雇佣的人形衣架。本以为阿坤这么成功的人，他的工作应该很体面，然而没想到的是，他来到一间办公室的门口，随后缓缓地趴在地上，接着一个人出现，直接踩在他的身上。原来阿坤也是一个工具人，他的工作就是担任一块垫脚布。作为雇佣者的他，同时也被其他人雇佣。这里也是短片想要表达的东西，在现实生活当中，我们也不过是社会食物链中的一份子，为了更好的生活下去，我们不得不低头，在夹缝中找到一些空隙活下去。